女人突然惊恐地发现，面前男人的双手竟开始拉长变大，然后直接拖在了地上。女人金姐懵了，还以为朋友得了怪病，却不料这时外面竟传来了她面前这个朋友的呼喊声。金姐很害怕，急忙冲了出去，结果却发现了一个一模一样的男人。朋友博士同样一脸惊恐，因为他身后也有一个和女人一模一样的金姐在追他。明显他们并不是人类，而是某种能变换形态的怪物。眼见两个怪物渐渐逼近，博士赶紧一边讲话拖延时间，一边拉着金姐后退。可怪物看出了他的意图，显然不打算给他们这个机会。博士见状，立刻就拉着金姐逃上了悬浮车，挂档给电就开始活路狂跑，以为能甩掉怪物。但两人没想到的是，怪物的身体竟开始慢慢变大，变大的男怪物一伸手便抓住了悬浮车。金姐见状，慌忙拿出钢棍对着男怪物打去。男怪物吃痛放开了手，女怪物恼了，直接给了悬浮车一巴掌，车子被扇得旋转起来。博士拼命想控制方向，可方向盘却因为他太用力被扯掉，悬浮车慢慢停了下来。就在他们以为自己死定了时，没想到两个怪物却因为不断变大的身躯